斗破苍穹年番75集，小医仙紫妍受辱，萧炎霸气灭杀，叛徒寒风复活，姚房主惊艳登场，下面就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，随着美杜莎女王的下线，小医仙成为新的保镖，与萧炎以及紫妍重返黑角域。要知道，在黑角域的混乱中，杀人越货的行径屡见不鲜。萧炎、小医仙和紫妍原计划是先返回迦南学院，寻求盲天尺院长的帮助，解除体内的魔毒斑。然而他们听说黑皇城正在举办拍卖会，决定去碰碰运气，寻找炼制毒丹所需的药材。当萧炎带着紫妍和小医仙刚刚踏入黑皇城，就遭遇了一些无耻之徒。小医仙身着白衣，气质脱俗，宛如仙女一般。一群人见状心生一念，当即不顾萧炎的面子，公然调戏小医仙。紫妍看不下去了，准备挥舞拳头反击。然而萧炎并不想多事，于是在他们转身离开的时候，他动用了琉璃莲心火，瞬间将那些无耻之徒烧成灰烬，霸气十足。萧炎解决调戏者后，他前往千药房。由于黑皇城的拍卖会尚未开始，他希望在千药房找到合适的药材。凭借炼药师的身份，他成功访问了千药房的第二层，并与姚房主相遇。姚房主的形象令人惊艳，穿着黑白旗袍，五官精美，身材出众，举止间透露出性感与妩媚。她是一位精明能干的女强人，与萧炎建立了良好的关系。此时千药房正在举办换丹集会，并有萧炎所需的药材，但在竞价过程中，萧炎与黑皇阁的首席炼药师发生了争执。幸运的是，姚房主出面斡旋，避免了麻烦。他还向萧炎透露了黑皇城拍卖会上有菩提化体弦的消息。换取所需药材后，萧炎手持令牌前往黑皇阁，等待拍卖会的开启。只是万万没想到，在途中萧炎碰到了寒风，寒风就隐藏在魔岩谷之中。领头的红眼老人乃是魔岩谷大长老方炎，而寒风在身穿斗篷，隐藏在队伍的后方，十分的低调隐秘。不过在路过的时候，寒风察觉到了萧炎。要知道寒风当初被萧炎击败，自己沦为魂殿灵魂，要不是献出了海心焰，自己早就死了。如今好不容易得到了一个斗宗身体，从而复活重生，此次重回黑角域，寒风寻求复仇萧炎。如今 A 兄弟间的战斗即将再次爆发，黑皇城拍卖会也不会那么顺利了，期待他们终极对决。